咳现在好了，没有咳了是吧？没有咳了，对，吃那个药之后就没咳了。现在还是有点，偶尔还是有点口气，马上就咳了。是不是故意装给我听呢？口气比之前轻一点没有？对，轻一点，没什么了。舌头我看看伸出来，还是有点内热的，所以它还是有点口气的，脾胃还是有点虚的。这次呢开个处方给你，然后呢你就时不时给它吃一吃，然后呢日常就用那个四神汤煲水煲汤给它喝，强健一下脾胃就行了嘛。煲点什么鸡肉啊或者排骨啊给它喝一喝就行，瘦肉都行了，好吧？大家好，我是分享健康的邱医生。以前呢有一句特别洗脑的广告，叫什么？小葵花妈妈课堂开课了。小葵花妈妈课堂开课了。孩子咳嗽老不好，多半是肺热，快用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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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吧？这个很洗脑、很深入人心的一个广告啊。后面呢，就是这个网友啊，他很有才，就开始发挥创作，是吧？孩子咳嗽老不好，多半是装的，打一顿就好了，是吧？或者说这个孩子什么什么什么老不好啊，就类似于这种发挥。那其实呢，因为我现在看这个小朋友就越来越多啊，很多小朋友有的咳嗽、感冒啊，或者是其他一些生长发育的问题，也偶尔会来找我看。我发现临床上好像并不是这样子啊，好像不是说，这个多半是肺热，对吧？其实我发现现在很多孩子咳嗽老不好那几个问题，第一个呢就抵抗力差，是吧？老感冒、老咳嗽，对吧？你感冒几天，对吧？咳嗽刚好又感冒了，所以你就会感觉孩子咳嗽总是不好。另外一个就是什么呢？恢复能力很差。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可能感冒的次数不多，但是感冒一次呢，你这个咳嗽要咳半个月、1个月甚至更长的时间。那这样子的话呢，就形成了这个咳嗽老不好这样一个表现。还有一个呢，就是反复的鼻炎啊，或者是过敏性鼻炎、慢性鼻炎等等啊，那个鼻炎会导致鼻涕倒流。刺激到咽喉也会导致他咳嗽老不好的这种现象。那这3种情况呢，可能都不一定跟肺热有关系，而是跟脾胃有关系啊。因为脾胃差呢，就会导致我们前面所说的抵抗力差、恢复能力差以及反复鼻炎，那可能都跟脾虚有关系。所以呢，我们换一句话来说啊，就是说呢，孩子咳嗽老不好，可能多半不是肺热。可能是脾虚，当然肺热也是有的，但是绝对不能忽视脾虚的这个因素。尤其是当你以为孩子咳嗽老不好是肺热的时候呢，你会给他用一些所谓的清热的消炎的一些这个中药也好，中成药也好，但实际上呢，如果他是脾虚的，你用这些寒凉的材料最容易伤脾胃了，只会越来越差。你会发现，怎么好像感觉效果不好？什么问题呢？就可能是这个你用错了方向了，你这个时候应该去健脾，而不是清肺热啊！清肺热搞得脾越来越虚。那么问题就在我们怎么去判断孩子是肺热还是脾虚呢？其实有一个最准的方法，就是你带着孩子，对吧？找靠谱的中医看一看。医生呢，我孩子到底是肺热还是脾虚啊？我平时应该怎么去给他对吧？保护他的身体啊，给他调节体质啊。应该多吃一些什么食物，就问详细一点带着你的问题去问，把问题搞清楚一点，这是一个最精准的方法。那还有一些说，我现在找靠谱的中医不好找啊，或者说我现在疫情呢不敢上医院，怎么办呢？有一个更简单的方法，就看舌头，对吧？让孩子把舌头伸出来给你看一下，你看他的舌头是很红的，有很多红点的，像草莓一样，那个可能就是肺热居多。那如果孩子呢舌质是淡的没什么血色的，舌苔还很厚的，这种呢可能是脾虚多一些。那这个呢就是一个初步的判断。那么像这种脾虚的舌头不但不能用寒凉的药物，平时的你像一些冷饮零食冰箱里刚拿出来的水果等等这些呢都要适当的控制，不能多吃。这样的分辨方法你学会了没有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呢，也可以在下方给我留言，好吧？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拜拜。